最近又到了法国一年一度的牲畜大迁移时节，牧牛人赶着花枝招展的牛群穿行在山村的大街小巷，成了一道有趣的风景。每年夏天，这些圈养的牲畜都会告别冬天避寒的山谷地区，来到草肥水美的高山牧场，在这里度过整个夏天和秋天。途中，他们还要精心打扮，进行许多有趣的庆祝活动。